就是把这个压紧啊，刚刚不是对好了吗？对好了就把它压紧，然后结合在一起。对，就这个，就这个。对好以后，用木锤去打起来。压了之后，先打，敲一下，敲一下，最后再一个。 이렇게 한번 대략 두드린 다음에把它放在床上。 그거 되겠다. 放在这个槽里面。